美女，你这边呢？你找人预埋了铜管啊，我们现在给你装新机子的话，会收取这个焊接费哦。焊接费啊？对啊，因为我们需要把这个铜管跟这个铜管焊接在一起。这边总共有4个头，外接2个头，内接2个头，总共4个头，这样子吧，收你80块钱，好吧？80块钱。那如果加长铜管，你加长铜管是多少钱1米啊？加长铜管的话是。我们按标准收费是100块钱1米的，100块钱1米。对。那这样子行不行？我这个挂机的话，它配了3米铜管，配了3米铜管。这个？我这样子，我把这个铜管卖给你，减去80，你给我220块钱，行不行？你的意思我给你装空调，我还要给你220，是不是？我可以把这个铜管卖给你吗？那我不要你的铜管呀。你不要我的铜管，真的吗？我要你的铜管干啥呢？100块钱1米啊！你不要我的铜管，我投诉你哦！爱谁装谁装，我操！真是的，啥也不是。